春晚我们错过的精彩都有哪些呢？五言语，我错过其实最多。上一下春晚那是头等大的事儿。临时导演说，你必须剪掉两分钟。叫我做绿叶的时候，我就来当绿叶，骑个字。实际我倒霉就倒霉这上了。怎么了？小尼要祝福所有的朋友们，在新的一年里，做人扬眉吐气，事业洋洋得意，前程阳关大道，烦恼扬长而去。哎呦，这要快过年了，小尼这客套话是一套一套的哈，我看你怎么看都像一个喜羊羊。也行，我今天真的是为我们回声嘹亮的春晚主题准备的，今天要和大家聊一聊你所不知道的春晚。月亮姐姐，你看咱俩也算上过春晚了，一块唱过节，唱过歌呢。对，就是50个主持人出来大连唱。我们台上所有的主持人，给全国各族人民、全世界的中华儿女拜年了。我们算是特别幸运的了，每年春晚。很多的演员对他们来说，春晚那是一个大考场了。千军万马过独木桥，最终可能只有那40几个节目能跟全球的观众见面。所以今天我们的主题就是你可能错过的春晚精彩。哎，那些年春晚我们错过的精彩都有哪些呢？今天啊，我们一定会邀请几个老春晚跟大家一起来畅谈。首先这一位啊，是我们的老前辈，大家看到了，哎呦，太熟悉不过了，我们最喜欢的著名主持人赵忠祥。赵老师，哎呦，大伙儿看到您那才像是过年了。大家过年好。你想，从1983年到2000年，赵忠祥老师每一年都会在春晚上跟广大观众见面。有错过的时候。有错过的时候。我们今天就想跟您聊一聊，您说春晚我们错过的那些精彩导致的原因都是些什么？导致的原因应该是多种多样。首先呢，春晚呢是越来越重要，而能够参加春晚的演员呢也越来越多，准备的节目呢肯定超出了春晚要播出的一个容量。我就不一一细说了，因为这个事儿搁的谁谁也不大乐意，咱们说实话。但是呢，那个我深深的理解，由于节目的需要，由于当时的各方面的一种因素，有时候呢有个别人在个别时候有委屈了，那这真的这也是没办法的，上和不上都是为了观众，我觉得。说得好。赵老师除了主持之外还传过很多的节目，大家想看一看吗？来，请看大屏幕。复印我看看。注意啊。好。大家这是鼓掌啊，一下鼓掌。
得了，这晚会您主持得了。一更天来我直不过挑水来你叫冤，这大过年的这茶馆怎么那么冷清啊？这家家户户都看春节晚会呢。还看春节晚会呢？还没看够。要说这春节晚会没有了咱俩，这还有什么看头？是啊，哎呀，太精彩了，满满的回忆呀、啊。对呀、啊，刚才那个台词，要没了咱俩还有什么看头？我现在忽然觉得用四个字来形容他比较合适，厚颜无耻。不，词儿不是我们自己说的啊，这是导演安排我们说的。真的，我不大乐意说。这一说人肯定骂你，就呸。但是刚才我们导演那个做的这个集锦的画面，是不是能够证明赵老师是一个多才多艺的主持人，对吧？当然。但是有人提出质疑了，这都是以前的，赵老师这么多年过去了，再次站在舞台上。还能不能再好好表演节目啊，唱歌，肯定能啊。那个倪萍大姐今天没来，那我给您找了一位大姐，不是小妹。大家觉得月亮姐姐跟赵老师搭档怎么样、啊、这个月亮姐姐是我侄女儿，唱个经典的、啊、这里面的很多台词正好表现了我们和春晚的种种情愫，就是在春天我拥有你，在冬天我离开你，所以有相聚也有分离。有请大家欣赏我和月亮姐姐献丑了。谢谢，有请二位。在雨中我送过你，在夜里我吻过你，在春天我拥有你，在冬季我离开你，有相聚也有分离，人生本是一段戏，有欢笑也有哭泣，不知谁能躲得过去。你说人生眼里我没有意，你说人生有余我不言语，只有默默地承受这一切，常常数不尽你春来冬去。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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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通过这首歌也表达了赵忠祥老师对于春晚的那份歌手不断的爱，那我们也特别想念在春晚舞台上的赵忠祥老师。我也很想念，但是总得有新人，所以总得有错过。我错过其实最多。赵老师，您觉得作为新人什么时候能有机会踏上春晚的舞台？我估计你往右看，你今年写申请了没有？没写啊，这还写申请呢，头回知道。我不知道申请写啊，你告诉我。小尼他就怕他写了之后到大年三十的头一天说不好意思，这个主持人没必要。你一而再再而三的，总有一天嘛。对，慢慢好好努力呗。对，但您觉得作为一个春晚主持人，他最应该具备的是什么样的一种特质？最应该具备的就是在现场忘我的，不要考虑自己的一种得失，不要考虑自己，哎呦，今儿春晚我可露了一脸了，看见没有，是我啊。不能，一定要全心全意在这个时候，心和我们广大的父老乡亲贴在一起，我们盼望我们的国家幸福繁荣，盼望我们每一个家庭都和和美美，
这个时候把这最真挚的感情献给大家，我觉得这是最重要的。说得太好了，您这话一说完，我就觉得自己离春晚的舞台还太遥远。我继续努力向您学习。我也努力。我上过春晚，少儿春晚。不管是什么春晚，我觉得能够在过年期间和大家一起去享受着欢乐的时光，对我们来说就是幸福的时刻，对吗？没错，没错。谢谢，再次掌声送给赵忠祥老师，欢迎您来到回声嘹亮。来，请您就坐。好了，月亮姐姐，接下来我们要请上的就是歌舞组的老春晚了，看看他们有没有被春晚咔嚓的经历。哎，那接下来我们请出的这位可以说是歌坛的常青树，有请蒋大为。每次当在那桃花盛开的地方，这首熟悉的旋律响起哈，大家都会感觉到心中的那份温暖。是这首歌登上春晚应该是有六次了吧？加起来一共前后有六次。前后有六次。从84年第一次上啊，到一共有六次啊，这也算是一项春晚之最了。对，同一首歌登上春晚舞台六次。就是作为春晚里的一首单独的节目来讲啊上六次。可能是创纪录了，绝无仅有啊！所以我们的导演特别有心，也总结了一下我们蒋大为老师的春晚经历，我们一起回顾一下，好不好？来，请看。在那桃花盛开的地方，有我可爱的故乡。悄地听我们愉快歌唱，乡里人马眼泪成行，回家的路啊山高水长，温州万里红怀抱，梦中远。我是越唱越抽抽，是吧？你84年春晚，你知道？84年春晚我唱多少歌？多少？在那桃花盛开地方，漂亮的姑娘，十家十八九。还有一首歌叫《战士与梅花》。到了2014年，三首，不是三首了，七个字了，就剩七个字了。神州万里同怀抱。哎呦，完了，春晚结束。大家轮轮轮，就七个字。您虽然只唱了七个字，但是也没有被毙掉，对不对？有的人他彻底就被毙掉了。您在这20年、30年的这个春晚当中，有没有可能都直接被毙掉的经历？我经历过一次，这不算痛苦。我觉得
我理解春晚，因为我对中央电视台的春晚，我理解成导演是在做一个艺术品。我们呢都是里边的红花或者绿叶，导演需要我做红花的时候，我就红花唱三首歌；导演需要我做绿叶的时候，我就来当绿叶骑个字儿，是吧？就行了。按照蒋老师现在的这种心态，我觉得对于能不能上春晚，应该是特别淡然的一种态度了。对，我其实，在我们心里，上春晚也是工作，不上春晚也是工作啊，就是我们对，我们年年不上春晚都在工作。对，那也好着呢。那我问一个问题，马上，2015年的春晚，您有没有什么准备呀？我也准备了一首歌，哎，特别欢快的，特别高兴的，唱妈妈的一首歌，哎，好，能不能先睹为快呢？太好了，可以，我们先睹为快，看见别闭了啊！哎，不会，来，我们掌声送给蒋大为老师。妈妈，你的胸怀像蓝天辽阔无边呢，妈妈。你的怀抱像阳光一样温暖嘞，妈妈，你的慈爱像大海一样深嘞，啊，妈妈，你的善良像明媚的春天，呀啦哩嗦，妈妈，妈妈，是你给了我的生命，啊，是你给我心。你说妈妈，妈妈，妈妈，说呀啦你说。好的，月亮姐姐，接下来我们要请上来的这位是我们语言类节目的代表人物，他的相声段子我可是如数家珍，但是我最喜欢的就是他那小嘴儿。哪张嘴呀？就是那能言善辩、巧舌如簧的五官争功里的小壮嘴儿。掌声有请著名相声演员赵岩。有请赵老师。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第一届春晚，李谷一老师在那届春晚上呢，一共唱了7首歌。啊，赵岩老师当时在那届春晚上呢，说了3个相声。对，现在是不可能的事情了。其实赵岩老师多次登上春晚的舞台，那绝对是春晚语言类节目的，老人了。我们一起来回顾一下您的这精彩集锦，好不好？哦，好，来，请看。小朋友，哎，你叫什么名字？我的名字叫红领巾，蒋老三。啊，不，蒋老三是谁呢？就是蒋大为啊，蒋老三。最可气就是你的鼻子。我怎么了？你不错了，你在最中间，我们全在边上围着你转。知之为知之，不知为不知，是知也。不患人之不己知，患为人之己不患己为患。你说出来你也不懂。一年一年的劝死你们啊！因为们在座的各位朋友，我们大伙都看腻了，对吧？你是没脸没皮啊，没心没肺，你还逮谁惯着谁，你还算是男子汉吗？我特爱听您接着说。你也想惯着我是怎么着呀？哎，怎么改秧歌了？走吧，走着，好嘞。赵岩老师绝对听得上是春晚舞台上的主力军，但是我心里啊总觉得比起像蒋大为老师的这样歌唱演员来说，可能你们的压力还要再大一些。蒋老师比如说一首歌3-4分钟，他们还要审查好多次。对，好多次。像我们唱歌吧，定了就这样了，哎，就不变了，就看看就这样了。你们的无数次的审查这个歌曲啊，越熟的歌观众越爱听。
哎，你像大伟老师，他不唱那个《桃花盛开》啊，大家就不让他下台。哎，我们这相声不同，得新，得新。嗯，他相声的包袱的规律在于什么呢？这个笑料啊，要意料之外，情理之中。对，他听过就不新鲜了，他就不乐了。所以我们相对来讲啊，难啊，比较难。所以蒋大为老师，比如说唱六次《桃花盛开》的地方，你闭掉一次也就那样。对，回去过节挺好的。对，你们这精心准备的，万一被闭，心里还平衡吗？那不平衡也得平衡啊。你像，第一次我领着周伟上春节晚会的时候，叫我惯着他。第二年呢，我们专门为春节晚会又搞了一个节目，叫什么呢？叫成名之后，那个一路审查都快录备播带了，最后枪毙掉了。真的，今天我们聊到的是我们错过的那些精彩，您肯定还知道很多内幕，一会儿慢慢跟我们分享。好不好？好，谢谢，再次掌声欢迎赵岩老师来到回声嘹亮。谢谢赵老师，请就坐嘉宾席。哎，小宁，你说什么样的人才能算得上是老春晚呢？老春晚啊，怎么也得上过十回。十回？五六七八十回吧。哎呦，那接下来这位嘉宾呢，当之无愧，掌声有请小香玉。有请。十十一只牛呀，个个绿色舞台，一身中国的红胜气东方色彩。是谁没染一粒笑看桑田桑海，一身青出玉兰敞开龙的情怀。是谁翩翩起舞登上世界舞台，一身中国的范儿唱着东方情怀。是谁阵阵锣鼓震撼这个时代，一身浩然正气舞动龙的豪迈。中国范儿就是这么的气派，小香玉老师就特别的亲切。哎，你好。就是，你好。跟大伙儿问声好吧。咦，观众朋友们大家好。香玉姐，今天我们要聊的是春晚。您的春晚之最是什么？哎呀，我觉得我的之最是最费心、最沉重、最不容易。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人家上春晚嘛，自己节目演好了特别高兴，演不好了回家也正好吃饺子，过年挺好。哎呦，我那会儿我记得我最多时候带100多人小孩，100多学生上春晚。我那学生不是第一批的，好多都是那个山里娃呀，村里的。他一听说上春晚，村长就会通知全村在那儿看。然后你想，一个小孩要是一个村的话，我100多个小孩，然后这爹妈加上那个乡里乡亲的，这个节目要是一闭，这年都过不了了，我觉着。所以您不是一个人上春晚，您是带着好多孩子们，对，带着他们家里人的希望登上春晚舞台。是，所以跟别的艺术家不一样，真的一点也不轻松，真的是特别害怕。那可以说是香玉姐是春晚里面负担最重的一个演员，负担最重的。我们导演呢也特地剪了一个集锦，我们来看看香玉老师在历届春晚里的表现。王府井盖个春潮，对。官僚之前你往哪里走？恁知道？我知道啥？你肯定知道。我不知道。就是这还真说不出来了。坏了，伪劣产品，这是。我给你换一个吧。哎，不行，回来。刘大哥讲话，李。
么喜呀、啊？唱罢了，咱个中华一抬一个。是吗？你看着这么都真跟当妈似的，带这么多孩子，对呀、啊，有没有被毙的经历？越是人多的时候，你越心慌吧，他越出事儿。节目没出事儿，没被毙，但是前面的节目语言类超时，就是有那个外国人说相声，他不是不利索吗？一有掌声，他好一下他就超好几分呐，他一超好几分，他这个正好两分多钟，他超一个节目超两分多钟，刚好我拿掉我们那个。哎呦，他超了，可能就把你们的拿掉了。对，要不然时间是定死的。我的天哪，怎么办呀？都疯了。然后那会儿像赵老师，你能不能快一点嘴巴哈？然后谁能不能快一点把那个外国人不利索那个补回来啊？要不急呀、啊，那小孩不知道啊，我都要疯了，小心脏啊，得跳200多下。但是呢，大家也都帮忙。眼看时间赶回来了，完了又超出去一大块。这是哪年？99年，古镇神州那次。古镇神州，嗯。后来了，那个刚好因为节目超时超的太多了，把别人小品拿下来了。你们上了？我们上了。那时候赵老师应该99年春晚的主持人。我们那个词儿都做好了，你不能拿掉，我没有权利删掉词儿，这你能理解吧？我能。对，我那就提高语速是吗？你说一共是五句话，你怎么提高？你说提高能挤出多少时间？那你提高一下，我看一眼。提高。蒋大为，快唱。换风格了，那反正啊，就是我都能想象小香雨老师在后台满后台跑，就求求这个，求求那个，就是、简直就真是受不了了。然后那个还好上了，哎呦，你想想那会儿的春晚，那简直不得了，是中国最大的一件事儿。上一下春晚或者在那个电视机前看这个春节晚会，那是头等大的事儿。说到春晚，小香雨老师今天真的是特别的激动啊！啊，那您今天得来一首啊。来一首，因为小香雨老师是年年春晚戏曲节目的代表人物，来段戏歌吧。好，来段戏歌，戏比天大。回声嘹亮，今天我们跟大家聊的都是春晚被错过的一些精彩。那其实被错过的原因呢，主要的一点呀、啊，就是节目被毙了。哎呦，我跟你说，节目被毙一次那还好说，那心里还能承受、你能想象一下有一位演员他的节目三次被毙吗？啊，我跟你说，我们今天把他请上来了，掌声有请王二妮。Oh,
2014年马年上过春晚，刚上，对吧？对。怎么还有被毙的经历呢？还三次啊！毙过三次嘛？应该是2011年、第一次接到春晚组的通知，然后说那个你好二妮儿，我是春晚组的导演。我说啊你好，然后啊春晚组的导演，反应一下，我没反应过来。然后他说那个有一个民歌连唱，然后让我上，我说可以啊，但是那个导演就跟我说二妮儿，春晚这个变数太大了，就是到时候如果说这个节目毙了的话，你也不要太难受，你要有心理准备。然后跟我说，我说好，没事没事，因为那会儿确实是觉得能上就好，如果说上不了也没事儿。然后就跟着排练，排了好长时间，最后一审二审三审的时候毙了，然后放在那个元宵晚会上了。第一年那个是那也算上元宵晚会也行，反正没有太难受吧。但是第二年相对来说是觉得比较遗憾的，因为第二年导演又给我打电话说让我去那个组里，说有一个节目然后创意特别好，就是四种唱法的融合，然后四位嘉宾也是非常重量级的老师，那个哪首歌觉得希望特别大，哪首歌小亲戚，小亲戚，四种唱法。对对对，嘉宾都有谁？是那个阎维文老师，戴玉强老师，张惠妹，然后还有张惠妹呢。对，就是是四种唱法的融合嘛，是民族阎维文是民族，戴玉强是美声，通俗，张惠妹是通俗，你是原生态。然后我们把小院音乐这些全都录出来了，然后就是最后的时候，就是说那个张惠妹没来，然后就不上了。就因为张惠妹没来，档期的问题是吧？对，档期的问题，然后就觉得后来也找了其他的通俗唱法的歌手了，但是觉得还是他会给大家很大的惊喜嘛，然后就最后说这样的话就不成型了这个节目，然后就没上。太遗憾了，那时候可以找我和小尼嘛。我们也有张惠妹的位置是吧？我也不同的唱法。我跟你说，你找月亮就没你啥事儿了，得亏没找月亮，还把你顶下去了。那这是第二次，第三次呢？第三年的时候，那个导演又给我打电话，然后说二妮儿，那个春晚组那个有一首歌，然后音乐发到你邮箱里了，你听一下。然后打开邮箱以后，那个音乐还是小清清。所以我就心里想，哎呀，这个歌肯定上不了。其实二妮儿说完，我也总结一下啊，春晚就两个字儿，折腾。折腾，真是折腾。您，我给你讲一个春晚因祸得毙了以后因祸得福的人。还有这样的事儿？有。怎么着？真有，这个朱志文，他因祸得福。怎么着？大衣哥。2012年本来。春晚导演组那个二人应该知道是朱之文和我一起唱那个思想曲。好像是。因为他是男中音，我是男高音，我俩唱两个声部，他唱副调，结果这个他没受过这种训练，他没法唱，他老跟着我跑，跟着我主旋律跑，最后审查之后导演说算了，朱之文你别唱了，怎么办呢？那时候朱之文都来了，就把他给逼了，逼了倒好了，人唱独唱去了，自己唱独唱去了，搁这。我要回家，我要回家，带一颗孝心把父母报答。这是因祸得福，因祸得福。不过也是那首歌，您一个人唱挺好的，我觉得。不过刚才二妮儿谈到了哈。当时那小样都录好了，就是想亲亲的四种版本，我不知道现场的观众想不想听听这四种不同的唱法混在一起是什么样的感觉。想听吗？张惠妹今天来了吗？她那个没来。没来。我把那个就当时录小样的几个歌手都凑在一起，今天给大家我们唱一下。好啊，看有请在那边啊。录制小样的这几位歌手，我觉得其实他们真的是幕后的英雄，很多的歌手他们呀在录这首歌之前写好了，都得让一些专业的歌手先唱一遍，然后他们才跟着你们的那个方法去唱去感觉，对吧？对，先把掌声给这些小样儿啊。小尼，我们应该让他们先做自我介绍 好不好、然后再告诉我们在这个录制这个小样的过程当中你唱的是谁的，好不好？大家好，我叫陈书博，是中央音乐学院的学生。那么我在《想亲亲》这个歌曲里边负责的
这个唱法呢，我唱一句大家可能就了解了哈。嗯，我来看你穿的，我们大概也了解了。那这个对，来吧。妈呐，托萨勒，吉阿贝勒呢，阿萨勒米哟，塞的弗朗提亚特。听出来了，陕北民歌，美声，满的太阳，这位都不用猜，党会妹。大家好，我叫陆墨一，是帮张惠妹录的小样，对吧？对，来两句。如果爱情可以看天气决定，那要怎么去适应？四季分明。好听。大家好，我叫袁中山，从山西来。那么我也跟大家一样，用我的歌声让大家证明一下，看我是什么唱法。我要拉你的手，还要亲你的口，拉手上的那个亲口口，咱们两个大老里走。您唱的二妞都不好意思了，我赶紧来圆场啊。刚才唱的都是自己的唱法，当然是驾轻就熟了，但是想亲亲这首歌，尤其是流行跟美声怎么转换，我觉得脑子里还是转不过来。一块让他们给大家唱唱吧，好吗？好不好？错过了春晚没事，回声嘹亮的舞台，希望你们展现最佳精彩，好不好？有请。羊儿哟，小秋千绣得个绣花花花乱呀呼嘿呀呼嘿，出嫁子个喝了一锅三月那个蛋呀儿哟呀儿哟。
再次把掌声送给我们的这四位歌手。刚在后面听，我觉得一方面觉得这首歌很好听，就是，另外一方面心里都会有一丝的遗憾，嗯，觉得错失了春晚舞台。我觉得我们应该问一下场上的四位老师哈，就他们这样的节目是不是应该再有机会能够再一次登上春晚的舞台呢？真的，我觉得特别的棒。我相信就像这样的混搭，就这样特别有冲击力的作品，今后央视的春晚会特别多特别多的机会，因为大家喜欢嘛。每一次上去的节目大家都是特别喜欢的，而且有时候下来的那个节目就像蒋老师说的，不一定是坏节目，有的时候正好没放在这个大格局里，也许不太合适。哎，也许今年的主旋律是要说什么了，不代表节目不好，明年也许正好就这主旋律，加油。其实我有个主意啊，蒋大为老师每年都上春晚干嘛？下次他们把蒋老师加进去，不会被毙的。哎，他们跟我肯定要吃亏的啊，因为我现在在春晚已经唱七个字了。没有，您在这里面就唱三个字。对，三个。想亲戚。雅虎嘿。雅虎嘿，我就唱雅虎嘿就可以了。哎，四位当中，二妮已经上过一次春晚了，所以我觉得应该把更热烈的掌声送给我们其他的三位演员，期待你们的成长。谢谢。给今天一起合作的演员送上一份我们的礼物天王表，希望你们在今后的日子里更加努力，加油。接下来要走上我们的舞台，和我们分享他们自己春晚故事的演员，我跟你说年龄越来越小了，特适合你。哦，他们的年龄加在一块儿还没我大呢。加在一块儿？不是暴露年龄了吗？你今年八十几啊？没有，我今年三十。你一会儿算算。那都是小朋友。嗯哼，那就赶紧请他们出来跟我们大家亮相吧。来，掌声有请。介绍吧。来，大家好，我叫李宗书，今年五岁了。大家好，我叫张楚瑜，今年五岁了。大家好，我叫焦一格，今年五岁了。大家好，我叫刘傲，我今年五岁了。好，别光看我，认识那位是谁吗？月亮。啊，怎么这么兴奋？谁呀？这是月亮姐姐。怎么看到月亮姐姐这么高兴呢？你们是不是特别喜欢她呀？是。她有什么好的呀？我听听。她长得漂亮，她哪儿长得漂亮？她没你好看。你漂亮还是她漂亮？她漂亮。年纪这么小也冲刺过春晚呀？对呀。冲是吗？是。然后成了没有啊？没有还那么高兴啊？没哭鼻子呀？没有。谁跟我们说说怎么回事？什么节目啊？参加直通车的时候。参加春晚直通春晚对吧？啊，参加直通春晚。春晚获胜了？没有没获胜呀。但是我们没有哭鼻子，因为我们不知道他们就不知道什么叫上春晚。就是说你们的节目本来要上春晚的，后来呢被毙了。对。然后你们没哭鼻子？没有。为什么没哭鼻子？不知道。因为你们当时不知道这事儿是吗？对。
多好啊！无知者无畏。就是，那我就对那个蒋大为老师有意见了。嗯哼。因为他一直是直通春晚的评委。对呀。你怎么就把小朋友这个节目给毙了呢？什么原因？正好他们那个节目是我没当评委，我如果当肯定通过了，是吧？那您知道点内幕吗？肯定是那个姥姥把你们给毙了。哪个姥姥呀？那个娄姥姥。娄乃明。肯定，我估计娄姥姥把他们给毙了。你们长大了以后找他去啊，找他算账去。那小江玉老师，我是这样想的，因为你看他们刚才唱的河南歌，这个也中，那个也中，然后这都是我们河南的小童星哈，特别棒。因为你想要春节的时候，我是这么理解的，应该好多节目是五十六个民族的，或者说是那种特别特别格局大的那样的作品，那俺唱的都是河南了，你想想，对不对？是不是因为年龄也小，格局有点小，所以正好我们也不知道，非常好，高高兴兴的去参加比赛，高高兴兴的回家，这是最棒的结果。嗯，明白了吗？明白了。格局是啥意思？什么叫格局有点小？举手，卷毛，你说卷毛。格局的意思是？我不知道。啊，我们都不知道。一知半解。都不知道啊。等你们长大了就明白了、但是今天既然来到我们这儿，好好表现那才是真的。先来一个你们最擅长的数板好不好？好，好不好？试一下，行吗？来吧。唱的郎当此答一个，唱的郎当此答一个，包相回朝转，命我扮花灯，我扮的是一团和气灯，河豚二圣灯，三阳开泰灯，四季平安灯，五子夺魁灯，六国奉相灯，七彩子路灯，是八仙过海灯，九子十层灯，十面埋伏灯，这是个灯，那是个灯，灯火一时报不清，往后瞧是又一层，捋不清腰缠，大闹风一停，唱的郎当此答一个，唱的郎当此答一个，唱好，真好。刚才月亮姐姐这个提议特别好，可以跟小香玉老师一起合作一下。对呀、但是你们想要过小香玉老师这一关，首先得来段豫剧啊。你让他唱豫剧，他们真不发愁，每人都能唱，都没问题。那您点一个，张楚一唱一句红娘呗。在绣楼我风流，那嘿那嘿，我那小姐也名那下。你唱一个那个我坚决在弄存曹阳沟最后一句，我坚决在弄存看他一百年啊，看看是不是一点问题都没有。小方便面头还挺厉害的。对，其他两个点你们两个告诉我什么唱最好。能唱吗？采花轿。好，预备，来开始。花轿起，三三声炮啊咚啊咚，咚咚咚咚响啊，响起龙笛咿呀嘿，那呀呵嘿，嘿呀那呀嘿，嘿那嘿呀嘿，哪个嘿嘿哪个嘿嘿那嘿呀嘿，咿呀嘿嘿那呀嘿。哎呀，真好，好了，行了，快唱完了，太棒了，唱完我们不是哪个嗨，都嗨了。好张娘，预备，我这走完过了，预备走。我这走完过了，一娃那个有啊有，我有一娃呀，娃娃地里头好庄稼，俺舍里要把那个电线架，架了高呀，架的呀呀。啊！看我们字正腔圆，演啥来啥呀？河南的这四个小朋友真了不起，是不是也拿过好多奖啊？啊，都是金奖、银奖获得者。你看，一个小朝阳沟的拴板，一个红娘，一个抬花轿的，一个李双双的，呵，这四个人唱的。再来个小香玉老师就更绝了，我跟您说，好不好？好，来，这是最美的组合，来，有请香玉老师。
的节目一直是观众们关注的焦点。有句话说得好，说这个语言类节目的成败呢，关系着这一届春晚的成败。没错，对于相声演员来说，要是春晚节目被毙了，那心里肯定得特别特别的难受，哇凉哇凉的。是，接下来我们就请来了一位相声演员，来跟我们聊一聊他错过的春晚。掌声有请著名相声演员富强。在春晚被毙的经历？当然有了，这是挺这个难受的一件事情啊。今天我在这儿说呢，有见证人就是坐在那儿的赵岩老师。那一年就是赵老师陪着我攻的春晚，到根儿那儿的时候给毙了。什么叫到根儿上给毙了？就是2008年那一届的春晚的导演组的一个导演，一个老师给我打了电话。他正好在现场看了，说觉得我这个作品叫《开心之旅》，说这作品特别好，说我们想请你来春晚。实话实说，我都没反应过来啊！我说这就可以上春晚了，我脑子里没有太大的就是那个铺垫。郑老师，您还记得这事儿吗？我记得，春节晚会看上了这个节目，我们就一直在影视之家就开始筹备这个节目了，修改变动啊。也不少，多长时间？大概前后有2个月吗？两个多月。这是我最感谢赵老师的地方，因为大家都知道赵老师从第一届春晚人家就在春晚，这次完全是陪着我玩，人家对这事儿根本就已经泰然处之了。你可别忘了，这个行业到年底是大家有很多演出啊、录像啊、活动啊，赵老师把所有的活动都推掉了。那当然了，一直陪着我在影视之家。那你得全神贯注嘛。好伯乐，我觉得。我们先满足一下大家的好奇心，这个开心之旅，它到底多开心呢？我们来看看好不好？我听说你参加了一个开心之旅啊。啊，对呀、啊。我就是这个活动的全程导游。我怎么碰这么一导游啊？我们用餐的时间到了。我早就饿了。下面我郑重宣布啊，原生态豪华宴会正式开始。不是连椅子都没有啊？没听懂啊？有椅子还叫原生态呀、啊？不是，我站在桌子边吃是吧？有桌子还叫原生态呀、啊？没桌子，餐具放哪儿啊？哟，有餐具还叫原生态呀、啊？不是，没餐具，饭菜放哪儿啊？有饭菜还叫原生态呀、啊？不是什么都没有，我们吃什么呀？这就是本公司隆重推出的纯天然、无污染、不增肥、好消化的原生态食品。什么呀？西北风。对，这么好的节目，怎么能错过春晚呢？对呀、啊，您29的时候是吧？反正就是我忘了具体，不是28就是29。我在影视之家幸福的度过了2个月。那时候我跟我媳妇儿说，我说我跟着赵先生度蜜月呢，在这。原因是什么呢？我们这个作品主要是反映黑导游、黑旅游公司讽刺旅游的。后来呢，说有一位旅游方面的一位老师说。如果在年三十的晚上说这么讽刺旅游的作品，那以后我们的旅游怎么搞啊？就影响旅游业。对，这有一点，我认为春晚对我们这些年轻的演员，包括在座的几位艺术家来说，春晚都是最高的艺术殿堂。它不是一把尺子，它是一个台阶儿。我觉得我离那个台阶儿还差一步，但是差在哪儿呢？差在我自己可能还不够努力，天道酬勤嘛。我如果以后再努力点，再多碰上像赵老师这样的艺术家扶持点，早晚能上的。多大个字儿啊！这孩子特谦虚，郑老师的。接下来有这计划和打算吗？今年春晚咱得冲一下、啊。对，今年春晚我有想，真有想法。这个生命不休，艺术不止嘛。我赵老师几位前辈在这儿，我有一特别大胆的想法，您老几位看行得通行不通啊？我这样，我找他们央视内部的人跟我合作，他不能毙了吧？怎么样，赵老师？怎么样，各位？哎，这是个好主意。哎，那你打算找谁跟你一块演？找谁？这个咱们也别麻烦太远的人了，要不咱哥俩跟我、啊、怎么样，各位？
小明行，即兴咱们来一段试试。要砸了这可播不了啊，把你这段全给剪了。那没关系，春晚都毙了，这啥阵势没见过呀？给我办上吧，衣服呢？你先穿，来把衣服给他拿上来。嗯，来，我们一鞠躬，你鼓掌就开始，谢谢。哎哎，小妮老师，不是小妮，那是女的，我是小妮哎呀，你还挺贫的，不是啊，小妮是不是？哎呀，帅哥啊，咱们俩给大家表演一段我们中国的传统相声，当中有一个叫卖布头。哎，卖布头大家都是，大家有知道的啊。卖布头里头有一个特别好玩的环节，哎，叫撒谎圆谎找钱算账。嗯啊，我给你一机会啊，我说多少钱你找给我，只要这账头清楚了，大伙儿就给你热烈鼓掌。您说多少钱我比方说啊，比方说这个东西1.1块，我比方说我说我给你2.2块，你怎么唱啊？我找你1.1块。哎呀，真聪明，对吧？孺子可教也。咱们现在开始啊，听着啊啊，前面我唱你就别费劲了 好。说耷拉马蹄罐儿哎，套在外边儿哎，堆儿来个堆儿哎，打了面的堆儿哎，它怎么那么厚啊？亲娘续的哎，后娘当的哎，当多少钱呢？1.1块哎，该你了，我给你2.2块哎，我找你1.1。哎呦，真可以呀、啊，有潜力啊！我给你3.8哎。还得算，我找你2.7。好，太棒了，账头真清楚。听着啊，我给你136.54嘞，找钱。你知道我数学不好，你故意难为我呢是吧？不是，你这个1.1的找的还不错，啊，就冲你这账头好。现在接下来我推销一下你怎么样？你推销我啊？我已经够红了。那没关系啊，那推销一下以后不光全国呀，全世界。伊拉克那边都熟悉你了。我上伊拉克干嘛去？现在开始啊！好，我这个推销你站好了啊，来啊，哎，开始推销小妮了啊，各位啊，我唱的好，您给我鼓掌啊，小妮哈，对，小妮吧，哎，小妮啊，小妮吧啊，来啊，您要看看小妮，她怎么那么白？她气死了头场雪，她不让二堵霜了，压在了头号的富强棉来吧，白吗？富强粉我都擦了。对，我告诉你，接下来这个环节最重要。哦，该说你出场费了，这一般人都不敢说的。这个我最喜欢。听着啊，嗯，要问找小妮，你给多少钱？他，哎，最少2.5。你什么太便宜了？2.5。你别着急，那还往下唱，越唱越好啊。这不是2.5，你心里别打鼓。我去5毛，让5毛，您给1.5。怎么还越来越便宜了呢？那显得你低调亲民呐，对不？这不是1.5，我去2毛，让3毛，您给1块钱。这不是1块钱，我去5毛，让5毛，小妮啊，白跟您走了。这买卖我不做了。谢谢。说太好了，好吗？真是第一回穿上这衣服，真不错。哎，我建议各位再给小妮鼓掌，太不容易了。刚才富强的梦想就是拉着小妮上春晚，对，对吧？我们得问问。赵岩老师，您觉得这哥俩有戏吗？大不了就毙了吧。今天我们真正的了解了富强，特别的感谢你来到我们的回声嘹亮的现场，所以我们也准备了一份小礼物，天王表，分秒必争，祝你早日上春晚。谢谢，加油，谢谢大家。今天我们跟大家聊的呢是那些年春晚错过的精彩，其实我觉得呀还有好多我们错过的精彩，那就是即便登上了春晚的舞台，但是他们也很难被大家记得住。今天我们就专门找到了一位连续17年伴舞的老春晚，他说他今天要用自己最平常的方式来和大家见面。蒋大为老师，他给您也伴过好几次舞，对，是吧？您可能都没有注意到。今天您能不能在我们的舞台上唱响那首《思乡曲》？中，他们来给您伴舞，您找一找哪位是那位老春晚，好吗？好，好，好，来，来，有请蒋老师。故乡，望故乡，山川秀，那百花香。
福的天堂。找得出来那位老春晚在哪里吗？刚才我在想，就算他十五岁给我伴舞，将近十七年，你们能看得出来哪位三十二吗？一说三十二，都往后退了一步。我给大家公布正确答案吧，就是这一位，掌声送给蔡春美。你好，先介绍一下自己吧。大家好，我叫蔡春美，土生土长的吉林人，十四岁随团第一次参加了中央电视台的春节晚会。十四岁上了春晚。蒋大为老师也办过舞，哪首歌给他办的舞？好多次了，都记不清了。我们今天也准备了一些照片，我们看一看。最左边这个是，跟宋祖英的那个《好一朵茉莉花》嗯，中西茉莉花。这个是李敏镐，后面就是你啊。哪年春晚的时候？这你说最明显就派着你了。对，好多朋友都给我打电话，都要签名，都要他的合影。中间这个是，这个是我们春晚开场照集体合照的时候。长得这么磕碜的这谁啊？这华少吗？对对，华少。行，这个也是个杂技的节目，空山煮雨。但是我相信对于舞蹈演员自己个人来讲啊，即便是能抢到镜头，相比起你们前面的这些演员，你们心里会不会有多少不平衡的感觉？总会有的。舞蹈女孩从小就有个明星梦，然后呢，从小梦想着参加上一个大的舞台，更主要是春晚的舞台。然后呢，从群舞幻想着到领舞，领舞幻想着到独舞。但我觉得我这个年龄现在肯定也是个梦了，也不允许了。学艺术的女孩子谁不想在舞台上光鲜亮丽的，谁不想万众瞩目啊？年龄不是问题，接下来我们就把这舞台留给你一个人，尽情地挥洒你的热情，好不好？好。这在春晚的舞台上是很难实现的，今天这舞台就是你一个人的，给我们来一段独舞行吗？好，来，掌声送给蔡春美。
美跳得好看吗？特别美。爸爸妈妈平时会看你跳舞吗？他们会啊，每年的三十晚上都趴着电视前找我，虽然镜头没有几个。对呀、啊，说到这儿我就想，十七年了，自己家这么好的闺女都没陪着爸爸妈妈一起吃个年夜饭，所以每年春晚爸爸妈妈都坐在电视机前眼巴巴的找着自己的闺女到底在哪儿呢。今天呀、啊、我们的导演组呢也特地采访了你的家人，看看他们每一年守候你是一份什么样的心情。我们一起来看大屏幕。每年我们大年三十七点半就坐到电视机前等着他的演出，每当看到他演出的时候，有一闪而过的时候，我的心情就无比的激动。看一眼孩子感觉到挺自豪的，但是别人家过年前哈都是家合家团圆在一起，就像我们讲话了，姑娘不在跟前，我们也是讲话了，要说想法是什么想法，那个太多的讲话了无奈。妹妹，不管往后跳与不跳，我们都支持你的一切行动，那个希望你往后过得更好。妹妹，跳与不跳都无所谓了，培养完祖国花朵回来和妈妈一起过年吧。培养完祖国的花朵赶紧回来跟妈妈过年吧。是什么意思？是说你是花朵还是让你去培养花朵呀？你已经有花朵了。不是可能他们就希望是我以后的工作能去培养一些花朵，然后自己就不用去亲力亲为的去跳了。刚才听他们说的那段话，你有什么样的感受？说心里话，看完那边视频我心里挺难过的，非常的愧疚他们。我们的春美在舞台上展现了自己独舞的魅力，刚才这个舞蹈叫蝶恋花，跳得特别美，我特别喜欢。谢谢。但是我要告诉你的是，今天不光是我们现场的观众，我们的这几位嘉宾老师在看你跳舞，还有人一直看你从头跳到尾，究竟是谁呢？他们来了。欢迎叔叔阿姨。妈妈，爸爸。太激动了，感谢导演给我这个惊喜，谢谢你们。你最应该感谢的是爸爸妈妈。对，我觉得很难想象，对于爸爸妈妈来说，你十七年都女儿都不能陪在自己的身边过年，你有什么话要跟二老说？真的，我不知道说什么。我觉得刚才爸爸上来特实在的说了一句话，爸爸拿了一个这个食盒跟他女儿说。爸，我给你带饺子了。这个爸爸、爸爸妈妈肯定最担心的是女儿的身体能不能吃好饭睡好觉。他不在家我们不过年，他回来我们再过年，拿他多晚回来我多晚过三十。不能光拿过来，你得喂女儿吃啊。对呀、啊、爸爸妈妈一人喂他一口好不好？叔叔怎么馅的呀？这个是啊，酸菜馅的，东北这个来的。叔，我有点少。不是给你带的，能给我们嘉宾？我看带了好几双筷子呢。月亮姐姐一直惦记着呢，给我们尝尝好不好？从东北那个带来的饺子，我觉得这个家乡这口吃也是我们久远文化的一个积淀。今天呢，我能尝一下，非常感谢你们全家美满、幸福、和谐。而且这么充满了一种爱意，这饺子一定好吃。哎呦，赵老师眼泪都出来了。贾大为老师，吉林呢、是我第二故乡啊。这个酸菜饺子我没少吃，所以看到女儿我特别亲切。我今天晚上八点的飞机，正好飞长春去，是吧？那你少吃点，你到长春能管够。对，我就吃一个，剩下给赵岩。谢谢你们，远到。送的饺子，这每逢佳节这都是离不开的，代表父母对女儿的一片心，谢谢你们。谢谢。
祝福你们全家幸福。我发自内心的祝福所有喜欢春晚、喜欢艺术这个舞台的配舞演员、舞蹈演员，祝他们都节日快乐，祝他们都家庭幸福、身体健康，祝他们都美梦成真。真心的谢谢你，谢谢你们这一家，谢谢。谢谢。中秋节我们看月亮，因为千里共婵娟；春节我们看春晚，因为天涯共此时。一台台的春节联欢晚会，我觉得不知凝结了多少人的心酸的眼泪和他们的汗水。每年春晚最后有一首结尾的歌叫做《难忘今宵》，今天也是一个难忘的夜晚。我有一个提议，能不能请我们的这几位艺术家走上舞台，我们一起唱响那首最经典的《难忘今宵》，也把这首歌送给蔡春美、春美的爸爸妈妈和所有那些为春晚奉献了青春和汗水的人们。有请。为此我们要特别感谢天王表业对本栏目的大力支持。这首难忘的歌曲当中，我们要结束今天的回声嘹亮了。今天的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我们大家一起说一声过年好，过年好。